然后我们加一点白酒，锅底面放点油。喜欢喝酒的应该喜欢这道菜，因为这道菜是放白酒烧的。再放一小勺盐，直接就是这边就融化掉了。青花菜倒进去，小草头也可以。加一点点这个蒸鱼豉油提鲜，然后我们加点白酒，买的是那个牛栏山。好了，起锅了，这就做好了。这个是毛豆烧鸡腿、玉米、青花菜，这个太好吃，金花菜，青花菜的白酒我放多了。青花菜全是白酒味道的，我放太多白酒了。